各位同学，我们继续学习法家与中国文化专题。上次已经讨论过韩非子对人性的看法，他认为人都是贪求利益的，即使父母和子女也都不讲究恩情，而是只是计较利益。由于韩非子对人性有负面的看法，所以他在教育方面也都有特别的意见。我们看看这段文字：今有不才之子，父母劳而不为改，乡人诮之不为动，师长教之不为变。父以父母之爱，乡人之幸，师长之志，三美加言，而终不动其敬慕。周部之利，操官兵，推功法而求索奸人，然后恐惧，变其节，逆其行义。故父母之爱不足以教子，必待周郡之严刑者，民故骄于外，听于威矣。这是出于韩非子的五道。以上的文字可以分为三部分，第一部分在这里。什么是不才之子呢？即是不成才的子弟。忽是什么意思呢？它解作不。俏是解作责备。父母、乡人和师长能不能够教化这个不俏子呢？在这一句里面，父母谴责他，他不知道悔改，乡邻责备他，他无动于衷，师长教导他，他亦都不肯改变。但在下文里面，韩非子直接指出他们对不肖子的教训完全没有功效。三美是代表什么呢？三种良好的教导，包括了父母的慈爱、乡邻的言行、师长的智慧。终不动其敬慕是什么意思呢？敬慕是指小腿上的毫毛，所以这句说话就是说小腿上的毫毛都没有改变，比喻不成才的子弟没有一丝一毫的改变。总括而言，韩非子认为教育对于不成才的子弟来说是完全没有作用的。那他主张用什么方法来改变呢？我们在第二部分的这几句，周部之吏是什么人呢？他是指地方上的下级官吏。操官兵的操是意思把持，引申为率领，率领官兵。推功法即是推行国家的法令。奸人是什么呢？代表奸邪的人，包括不才之子这一类人。结果不才之子会有什么表现呢？然后恐惧，变其节，逆其行义。他感到恐惧，变更他的志节，改正他的行为。在第二部分的这几句，周部之吏是什么人呢？他是指地方上的下级官吏。操官兵的操是意思把持，引申为率领，率领官兵。推功法即是推行国家的法令。奸人是什么呢？代表奸邪的人，包括不才之子这一类人。结果不才之子会有什么表现呢？然后恐惧，变其节，逆其行义。他感到恐惧，变更他的志节，改正他的行为。等我们做两题练习。看看答案。